往我的右手边移了之后，看一下效果。然后往左边移一下，稍微正中间一点。拍了这么多张，可能就是可能在稍微正中间一点的可能好看一些。然后具体怎么画的话，就像一个单灯的话，我们可以做到很多种效果。以上就是我们这种单灯的拍这种玻璃的一些方法。OK， 那今天就到这里了。